我们的闽南的南音，我们厦门的应该其实是我们国宝哎。这个福建南音已经有1000多年的历史啊，它是呢中国现存历史最悠久的古音乐。南音在厦门呢得到了很好的保护和传承。我一直很想跟这些南音的小伙伴们一起演出，今天终于有这个机会。今天第一首曲子是《雨霖铃》，雨霖铃，然后接下来是《庆丰收》，这个也是我们自己改编的，还有我们的神秘嘉宾阿鹏老师，中国鼓。